Hello， 各位车友，这一台是 Fortis 的，不是 Fortis 的时候 ，Outlander 的单向轴承，发电机单向轴承，可以看到它其实滚珠已经坏掉了，它有点，你可以看到它就是偏心。那车主反映他开车的时候就会听到声音，像这样的话，如果单向轴承可以顺利推出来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做更换，但这感觉已经咬死一段时间了。来，我们试一下。因为它现在退都退不出来，我们在退这个发电机的时候，最怕就是发电机出现异常的一个状况。这在退的时候，我们都会跟车主讲风险，就是说，单纯要换单向轴承呢，它的风险就是。中间那一根那个发电机的轴心呢，很容易会故障。那我们之前有统计过，这个单纯换单向轴承，后续产生发电机的故障，快的话大概就3-4万，它就损坏了。有一阵子呢，这单向轴承呢很流行哦，所以很多车友都来装。后来发现了，统计之后有这样的一个状况，会建议啦，直接是。如果原厂它就已经设计是发电机搭配单向轴承，就直接买发电机，这保固会比较 OK。那如果你使用单向轴承更换，拆一次换单向，然后再拆一次又换回单向，再换下一个单向，或是换回原厂，拆了好几次哦，3-4次了，这一根轴心就差不多了，通常都会出现异音，甚至发电不良的状况。目前的话就是它已经损坏已久，所以它有点卡住的现象，完全退不出来。